家好，我是来自澳大利亚的以望啊，你们期待已久的减肥视频终于要开始了。这个题目就是说，真心想减肥的才跟我来啊。我这个减肥方法呢，是适合那种成年肥肉啊，不适合那种外边很多女生啊，现在就是很苗条，已经很漂亮了，然后整天吵着要减肥。你说让我们这种人颜面何存呢？所以呢，在这个视频呢，我首先强调的是啊，适合那些成年肥肉啊，小嫩肉们就不要进来了，不要进来了。然后很多观众朋友说你怎么一个明明是一个很简单的减肥视频，为什么你要拖这么久？其实呢，我就在想啊，我们呢就天天在说减肥减肥，其实我们这肥肉怎么就是减不下来呢？然后呢很多朋友期待啊，他说以往什么时候减肥啊，我要跟你一起去减肥。这就让我意识到了，这个视频呢我摆出来呢就是 serious， 是认真的，非常认真的啊。如果我们开始了，我们就要坚持下去，并且达到我们的目标。所以呢，我就开始仔细的去考虑我为什么这么多年来这个肥减不下来啊。其实减肥和我觉得减肥和极简主义是很像。极简主义不单单只是把物品丢掉，而是呢在这丢掉物品的过程中呢养成一个非常好的生活习惯，其实和减肥是完全是一样的。我们为什么这肥肉减不掉？不是肥肉减不掉，而是我们没有办法改变我们以前这种很舒适的生活方式，或者是不健康的生活方式啊。所以在这就是为什么我其实来澳洲16年了，我有瘦过两次。第一次瘦的时候呢，就是在认识我老公之前啊。第二次瘦的时候，就是在我创业的时候啊，我有瘦过。那个时候呢，然后我就回想我那时候是怎么瘦的，当时是什么因素造成的啊？因为我这人整天说，虽然说减肥，但是其实从来没有刻意的去减肥，而且或者是很认真的去减肥啊。其实我们大家经常说挂嘴边说减肥的人啊，应该你们自己心里也清楚，整天到晚的说是减肥减肥，但是真的没有真正的放下心来或者下定决心真的要减肥啊，只是嘴巴上说说而已，或者是两天吃个菜啊，一天不吃饭这样的啊，其实那都不是真认真的在减肥啊，那只是在OK， 我今天可能累了，心情好了，或者是啊，我今天觉得我有点胖了，或者人家说你了，或者衣服套不进去了，或者是说啊腿开始痛了，这种因素造成你忽然间有种想减肥的念头，但是呢很快就放弃，或者很快就宣布失败了啊，因为我们真的没有下定决心，真正的想改变我们这种的生活方式。所以然后我就想起我之前那两次减肥的呢，我并没有任何做运动。但是呢，那个时候确实正好赶在一个特殊的情况底下呢，我就吃的特别少，然后呢，就是也是由于那时候工作也好，那时候第一开始减肥是因为读书，第二次是因为工作，就走的很多，就每天走动的很多，就是也没有说特意去运动做 gym 都没有，只是比较忙，然后走的比较多，所以减肥的因素我已经找到了，就是少吃和多动。我相信我们所有的人都应该知道这两件事情吧。其实我们每天都在网上寻找什么减肥的方法啊，快捷的减肥方法呀，什么啊，看各种视频呐、啊，找这种减肥啊，那么疯狂的看视频，我们在看什么？其实我们就是懒惰，再找一些有没有那种不用运动啊，又不用少吃就可以减肥的方法。其实我们在网上找什么？不是，其实不真的不是在真正八达上找减肥，而是在找什么？在找那种啊，怎样啊是可以不用运动啊，又不用少吃就可以减肥的方法。你们回去好好想一想，你们是不是这个样子啊？但是其实真正要减肥的人，或者人家已经是有很好的生活习惯了，人家再去减肥呢，人家是其实他们不叫减肥，他们是叫这在去学习更健康的生活方式。而我们呢，就真的是又要减肥又要改我们的生活习惯了，所以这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话题了，这不是单单只是把肥肉减掉这么简单了啊。因为减掉肥肉很容易，但是你不给它反弹，或者是说我们不再胖回来，这才是最重要的。其实少吃运动，你可能在一个星期之内你就夸就可以很明显的见效，但是这绝对不是一个
长远的方法，这是我觉得我们现在讲的减肥是完全是在准备着改变我们自己的生活方式了啊，是一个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挑战。而我这两天在家闭关，不是闭关，就在考虑，一直在考虑。第一呢，我就在想我需要减肥吗？因为虽然大家会说哎呀减肥胖啊怎么样，但是其实我之所以不减肥，其实因为我觉得很 confident， 就是无所谓，就是没有对我有什么影响。但是我昨天呢，我就拿笔写了一下，就是我因为要减肥了嘛，我就给自己准备了一个本儿。这个本呢，就是我真真切切的要开始正式减肥了，就像我写极简一样，我要正式的开始减肥的话呢，我先给自己整了一个本儿，因为我们要把它真正当回事儿来做啊。我的第一件事呢，我就在想，首先你们这个大家我们一起来，你也会去想一想，你需要减肥吗？或者是你真的真心需要减肥，想减肥吗？我最近出现什么问题呢？就是会有哮喘，就是那种气不够，前两天呢，喵本就是那个前两天啊，气压很低嘛，就那种感觉像自己想要感觉要哮喘复发的感觉。我之前也有试过一段时间，很短很短的时间，有点哮喘啊，所以就感觉这个气儿不够。我唱歌，我就说我家唱歌就为了练气嘛。第二个呢，就是因为我长期不运动，在澳洲一出门就开车，回家就坐躺，所以呢，这两个膝盖呢已经是完全是不够力气了，就是稍微走几个台阶呢就开始承受不住了，然后就很累，身体就很沉重啊，而且呢就是感觉身体就是不舒服了。我觉得这是我最在意的。其实我穿衣服什么的我还好，因为我不是那种太过在意，真的是不是很介意，我真的是对这方面真的是不介意，这就是为什么可以保持一身肥肉十几年都无所谓的，因为我真的是不 care 的啊，不 care 的。然后但是我觉得身体的健康呢，这是对自己负责任，所以当身体出现问题的时候呢，我就会开始真的是深思啊，自己确实应该要减肥了，因为始终自己还年轻嘛，不能老是顶着这种大胖身体啊。在这里呢，为了提倡我的决心呢，我就在这里宣布一下我的身高体重啊。我也希望呢，如果我的观众朋友你是一心真的真心想减肥的话，也请在这里报下你的体重和身高啊，来显示一下我们的决心呢。我呢其实不高，我就差不多才1.534米而已，我很矮的个子。但是呢，我昨天称的啊，我现在就是78.2吗？就是公斤呢、啊、就是快80公斤了啊。我的体重其实是非常非常重的。你们看这个上半截哈、啊、我一般拍视频都是这样的。这是看到了冰山的一角啊，下边的你们还没有看到啊。我是其实蛮就是真的是蛮肥的，你们可以看一下，我其实真的是就是蛮肥，虽然穿着白衬衫，但是其实真的是很肥的了。而且呢，我的肉是很结实的哈、啊，能压死人那种的，真的很重的一个人。所以，其实这就是我现在正在宣布哈、啊，我现在的体重，快80公斤，1.53米，算1.53米吧，因为我不知道这个高矮个，可能年龄大它会缩水呢。1.53米，80公斤啊，这就是我从今天开始我的体重。现在呢，我希望所有的观众朋友呢和我一起，我们来一步一步一点点的去改变我们的体型，去改变我们的生活习惯啊，这是完全是在改变一个生活方式，这绝对不是单单只是哎我减肥肉怎么简单哈、啊，绝对不是的。然后我们现在目标有了，就是我确定了我现在的状态呢，我确实是需要减肥了，为了我身体健康着想，我现在这个目标呢我已经 OK 已经知道了 OK 我是需要的。第二个呢，就是给自己找一个动力。我之前提过，我们想坚持，如果想要坚持的话呢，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动力。真的是你如果没有一个动力去 push 你的话，你很容易就放弃了，就像我说的极简打扫一样，我们其实天天都可以打扫，但是如果我没有那种怦然心动的想法，或者是我在想象哎我的家将会变成多么怦然心动的话，我是没有这个动力去做一样事情的。所以呢，如果我想坚持减肥的话呢，我要给自己一个非常强的非常 strong 的这种动力啊。然后我就跟我的朋友说，我说哎我自己要减肥，然后呢那个但是呢我在想找一个确实可以冲击我 push 我的动力去做啊。可是我自己本身对我自己身肥肉呢其实真的是无所谓的，不执着的，所以如果我只是单单为了我自己要漂亮而去减肥的话，这完全是不可能变成一个动力给我的。而我的朋友呢就说了这样一句话，他好了解我，他这样说，他说
你这个人呢，如果想有动力的话，你必须是可以帮到别人，你才可以有动力的。好难呢、啊，你减肥怎么可能与别人有关系呢？当时我说太了解我了，我真的确实是这样的。但是这个做了这个视频的呢，我就想跟大家的说，想跟大家说，我们现在做这个视频，我们现在在减肥，其实我觉着我就是在向大家证明，我想证明给你们看，只要我们的目标确定了，只要我们找到了好的动力，只要我们坚持，我们就可以瘦得像闪电一样啊。我这个视频为什么就拖这么久，因为我要下定很大的决心，当我放出来了，我们就一定要做到。这个呢，不单单只是瘦下来问题，而是我们在整个瘦的过程当中，我们在证实给我们身边的人看，只要我想，我努力，我坚持了，我就可以做到。所以在这里呢，我跟他说，我说这就是我现在找到的动力，就是说我要带动大家一起，我们一起来，你来带动我，你也鼓励我，我也鼓励你，我们一起来带动，一起来努力去减掉这身肥肉啊，瘦得像闪电一样。虽然我不用说是美丽，其实我们有时候有的人可能是为了美丽，但是我相信这个肥肉跟了你十几年的话呢，我想这个美丽对你心目中可能也不是那么很重要，可能现在的生活比你的美丽更重要啊。但是呢，现在呢，我只是想告诉大家的是，如我们现在要一起努力去减肥，去证明给身边的人看，我是可以的。就是说我们现在减肥呢，不是为了其他的，第一是为了健康，第二是为了美貌，最重要的是我要证实给身边的人看，我们是可以做到的。就是我如果我想，我们是可以做到的啊。所以在这里呢，就是给我们真心想减肥的人啊，我希望你们可以和我一起去努力，一起去就是下定这个决心，我们来一起做。然后呢，等到我们做到最后一期节目的时候呢，我们大家啊一起来啊，各自照下我们闪电的身材是什么样子的啊，看看我们有几个观众朋友能和我一起，我们成功到最后啊，成功到我们真正减到我们想要的那种尺寸。目前为止呢，我的目标呢，其实我觉得三十几岁呢，也不要瘦太厉害，因为我有一段时间，我之前瘦过，就是皮肤就会松得很厉害，然后就感觉皱纹很多。我现在目前定的目标呢，就是我觉得60公斤对我来说，在比起我现在的身材，就已经像就是很苗条了，就是已经算是很均匀了。60公斤，也就是说我要减掉20公斤，但是在具体是用多长的时间呢？我们现在就是我还不知道。因为我还在开始搜集关于我应该怎样去开始我的就是饮食啊，应该用什么样的这个运动啊，这个呢要看个人而已，你们不能就是跟 follow 我的是不同的，就是我们每个人，你们大家都应该去找一下资料，或者你们可以给我留言建议一下，我也可以啊。然后我之前有个朋友也是给我留言说什么台湾的叫什么来着，他什么有几个就是减肥的方法非常好，但是我觉得现在呢，我们刚开始减肥呢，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少吃。 OK， 我呢就是给我本上写的就是少吃，然后减糖。糖，因为甜的东西呢是我的生命，就是我没有糖是不可能的。我就是严重成这样，我特别喜欢吃甜食，因为我是一个，我觉得吃甜食可以让我很开心，真的是这样的啊。所以从小就是爱吃甜食的人。我觉得如果我少吃和把甜食戒掉的话，我的身体就会有很明显的改变。对于运动方面呢，我将会选择慢慢的开始，因为我之前有试过，那时候倒不是因为减肥，就是贪新鲜去参加了那个就是gym member， 就是去那个健身房嘛，然后跟人家学跳尊巴，但是因为我的体重太重了，我跳尊巴的时候就把我两个膝盖给伤了。当时加上那时候又有段时间有压力又大呀什么，就一下引发了痛风。所以我后来就知道，我们这种体型肥的人呢，不适合一下子去做那种剧烈运动啊，因为你的身体，你的膝盖根本受不了，特别是我小腿很细，但是我的屁股啊，那个大腿就很粗那种的，所以上身就很重。所以呢，我就知道，我了解了我的身体状况，我就知道我不适合做那种剧烈运动。然后我现在呢会做什么呢？我家里有买那个 Osim， 就是那个站在上面那种站在上面，你什么都不用动，只站上面站。
震那个，那个其实也很好用的，它真的是会让你全身的肥肉啊都震动。我会先从那个开始，然后呢，我家里还有一个就是就像爬山机一样的一个像跑步机的样式是一样的，但是完全是脚动的，是一点电动都没有的。我在上面走15分钟，我的汗就已经往下流了。所以这两个东西呢，将会是我开始的方式。慢慢来，像还有的朋友可以去做瑜伽呀，就是我们要是如果你的体型真的像我一样肥胖的话，尽量选择不要一下子太剧烈运动了。其实像我们现在这个样子，就是你稍微动一动啊，你就汗就下来了，真的，哪怕你蹲在地下抹地擦地啊，其实半个小时或者是一个小时，这个汗也会流下来。这个我觉得，或者上花园里边去拔草啊，我觉得这种运动比你去 gym 啊流的汗还多。当然，有的朋友说这种运动和那种运动是不一样的啊。但是对我们这种初期的人来说呢，任何活动都是可以减肥的，因为我们现在需要的就是开始让我们的身上这些肥肉啊动起来，还没有说要开始 build up 这种，就是开始建立肌肉啊，开始怎么塑形啊什么的，还没时候开始。我们就首先需要少吃，然后呢稍微的开始有一点点运动，然后呢我们在一个星期之后，我们约好了啊，一个星期之后，然后我们来开始，我再跟大家汇报一下我的减肥的进展，然后看看大家的那个进展如何啊。我们开始一步一步来，就像做极简生活一样，我们不要一下子跳啊，减得很瘦。但是如果你的生活习惯没有改变的话，或者你没有找到一个适合自己的好的又让你舒服的生活方法的话呢，你的肥肉迟早还会回来的。我就是这样的，我之前我瘦到，就是我第二次瘦的时候，因为创业就挺那个什么的，挺累的嘛，我就瘦到65公斤，其实还行，穿上去一穿衣服已经开始很好看了，但是之后呢就很快又肥到了快80公斤。所以这就是因为我的生活习惯没有改，我再怎么减也没用，我就是缩水多少次都好，我都还回到我现在的状态。所以今天呢，就给大家留个功课，就是呢，我们一起啊，这不是我教你，而是我们一起，这是我这几天闭关想到的东西啊，我觉得是应该很好用。先回去呢拿个本儿，然后呢，我们现在很认真的在减肥了啊，真的是很认真的，把它当回事儿。不要整天嘴上只是挂着，哎呀，我今天不吃了，我要减肥，或者是吃饱了就说了，哎呀，我要减肥，或者说我要吃饱了才有力气减肥。其实我们经常干这种事儿的，然后上网天天找资料啊，其实就是在找，不用运动啊，是不是那种就是上面标题写着不用运动，不用少吃就可以减肥？我保证是第一个先点开看的啊，这种视频我看的多了，专门干这种事儿啊。所以呢，现在就是记得就是拿个本儿，然后呢，我在这个本儿里边。的第一条呢，就是写上减肥的理由，你详细仔细的想一想，就算是为健康、为美丽、为什么都好，仔细的把它们全部都写下来，写下你所能写到肥胖给你带来的不好的东西，把它写下来。然后第二个呢，我写的是减肥的动力，这个动力呢，每个人都不同，而我的动力就是我希望证实给你们看，如果我想做，我就可以做到。像我的 YouTube， 就像我曾经说过，一个人想成功，第一步是敢于开始，第二步就是坚持，对不对？而我开 YouTube 呢，就是我已经给大家证实了，我是一个敢于开始的人。现在呢，我通过减肥呢，告诉大家，我是一个可以，或者说我要跟大家一起去见证，只要我们坚持，我们就可以达到我们想要的目标。任何事情都难不倒我们啊，所以呢，这就是我现在的动力，我给我自己set的动力。所以而且这个动力呢是不会给我有退路的，因为我既然这个 video 放上来的话呢，我就不给自己留退路了啊，因为我必须要言出必行，做到我所给大家发出去的这个目标。下面呢第三个呢就开始写方法了，方法呢我就是写的是少吃了，尽量减少食量啊，然后呢就是说少糖啊，然后呢多吃一些有营养多菜啊，然后就是运动方面呢，我就会选择振动机和爬山机，或者是走路。我觉得你一天如果来回走啊，就是出去不用跑，根本就不用跑，你就是走，快走，只要身上出汗了，我觉得都是有用的。不要现在这个时候，因为我们是初级啊，可能有很多朋友会觉得，哎呀，你看你们这种根本就不是正式减肥啊，或者不是正式运动啊，你们要原谅我们啊，因为我们是刚开始，给我们一个时间去 warm up。如果刚开始你就太
太就是很过的话呢，你就会很容易放弃啊。让我们一点一点的去过渡啊，并且在这个过渡过程当中呢，找到让我们又舒服又健康又可以接受的生活方式，来一点一点的过渡啊，这才是最主要的，这才是最重要的，也是为了为我们将来不反弹而铺路啊，而铺路。所以现在呢，我这本上呢也就大概就写了这三条，就说做我们的初级刚开始呢，你也是拿本写下来，我们就正式开始了，我们的亲爱的朋友们要加油了。OK， 一个星期以后我们开始，我会拍第二个视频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减肥成果啊。记得你们啊，你们也要给我下面留言，写上你们的体重和身高，这说出来了就表示我在宣战了，我决定我要减肥了啊，就不能后悔了啊。如果一个星期以后我再宣布我们的体重数字如果没有减的话，或者你自己没有减的话呢，那就是要检讨一下自己了啊。就是我反正我是下定决心了，我希望你们也跟我一起下定决心呢，也一起瘦成闪电啊。 OK， 好嘞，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